用细腻的情感在平凡中画出不凡，重新赋予作品情感。城市从来不会诉说自己的过去。李文杰在繁荣喧嚣的街巷中穿梭，寻找一抹时光，一缕韶光沉睡，蘸一滴素墨，画一生记忆余温所留下的痕迹。在方寸的画布间，找到艺术美学的内涵与共鸣，沉淀着丰厚的创作情感，酝酿出岁月里无可避免的迟暮与巧手再造后艺术的新生。借由日常生活琐事与刹那感触，赋予创作敏锐的感知与细腻的情感，在平凡中画出不凡。笔墨落处，便不再只是一件创作，而是一生如柴米油盐般纯粹动人。每一个在城市中默默耕耘的小螺丝，都是时代及历史最美好的见证。李文杰的创作灵感取自生活，以施工系列为题材，在夏日午后炙热的艳阳下，泥沙中混合着汗水，来自五湖四海的工人们为城市建设而辛劳，为现代文明而创造。借由艺术创作，道出底层小人物挥洒着心血和汗水，灌溉出属于这片土地的美。画笔下赋予画面温馨的生命力，记录着草根生活的百姓们勤劳朴实的精神。时邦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